330自动换单，首先导入文件，导入模切的文件，选中模切图形，点击左上角保存，输入文件编号，然后导入换单的文件，选中模切图形，保存，输入对应文件编号，还有切割板数。点击确定，然后右上角选中自动换单，自动换单，然后再到文件列表里面选中默切文件，右键点击，左键在左键点击从此处开始切割，文件会发送到机器，然后移动寻标。寻到标后，点击确定，开始工作。现在开始换单，刀具移动，